我靠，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修车的话，我们经验可以让我们更快的缩小范围，但是如果我们要更换零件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以数据说话。配件市场上最不值得相信的就是零件，所以除了预审件和橡胶件老化需要更换之外，很多电子件和机械件的话，我们一定要用数据说话。比如我们要更换机油泵，我们要看机油泵的压力达到多少，那是不是还有其他地方泄压？来看一下锐志和狂冠的机油压力，启动。这是刚启动怠速1000多转的时候，有3斤半左右。这个机油压力是在机油传感器这里量的。在热车大概600转的时候，它的油压大概在1.8斤左右是正常的。如果是因为业绩叫车主更换零件的话，我们一定要建议车主更换那些已经达到更换周期的零件。如果我们盲目的更换零件，钱我们收了，但是没能为车主解决任何问题，这种情况是不值得的。有可能你换上去的零件还不达标，都没有原厂的好，这样子你更换上去的零件就没有任何的意义。